用完支饮桶抌咗去，就一干二净。我是一位魔术师。Hi， Hello， 你好，我叫 Carson 啊。仲有少少时间，可唔可以借支饮桶俾我啊？好啊。我想问你咧，你有冇谂过，如果呢个世界冇饮桶嘅话，会系点嘅咧？嗯？喂喂，点解？奇怪，我真系冇。如果冇饮管嘅话，呢个世界冇饮管嘅话咧，会点样咧？以为咁样支饮桶就会唔见咗？喂 ，Hello， 可唔可以整杯柠茶俾我？整啲嘢俾你睇。嗱 ，Hello， 张妹妹啊，你睇完啦。就算你睇佢唔到，其实最后都可能变成海洋垃圾。饮冻嘢真系要用饮桶咩？改变由唔用饮桶开始，今日起嗌多一句，有饮桶啦，唔该。